用嘴来画，一自然功夫就出现在我的嘴内，叫做随心所欲，发在原身，手骨也未点出来，功夫已经大声发出去，或者发在原身。你已经中我一步白骨抽筋了，你性命当场现死。朋友，老仙角出来，来咯！多谢名炮，多谢，谢谢，多谢。金边福在，你做这个尸体用这个布袋啊，全你给落起来，带到东南。来见东南的二山大儒甲小眼回看，你讲已经死入贫道的手头，伊若会惊死，伊若有了解时阵，我叫伊赶紧就要三步一跪，五步一拜。拜来到我家家叫唔敢，要同情唔同情，另外一回事。也若无贫道受气，来到东南，伊的性命甲和平大地共款一部功夫的死法，看伊会惊也未惊。好，老前辈若讲你这部功夫全世界，我看无一个未惊。来，这个地啊，全甲地起来，哎咻！我甲赶咧东南无小眼回无唔对哦，是可以看着你到底你还阁倒转来，我知，请了。山大儒甲，今仔日委任老前辈和平大地，乃会无倒转？精神散乱，六神无主，心血来调啊！等候声音，来了来了。喂，有听到无？什么人？我就是当时甲你解决迄个金边福，你敢袂认你？哈！狼狽为奸，臭味上头的妖道。你来到东南有啥物代志是？赶一包礼数，要来互你好过年啊！啥物礼数？拼出来你就知，拼互你看。哎！前辈，我先讲，和平大地，前辈啊，你为谁辛苦为谁忙？我拜托你去南海做一件好代志，如果你用上山，我点一部功夫，万教最惊人的绝招，叫做啥物？白骨抽筋啊！将你规身躯的骨甲筋拢抽甲清气，尸体用布袋落倒来。你如果是一个中间者，互人拜托，伊来伤害你的性命，一丝来面角都无。金边福，哈！妖道有讲安怎？伊讲叫你三步一跪，五步一拜，拜到面头前，甲三跪九叩首，甲叫唔敢。要互你活，唔互你活，再搁考虑看卖。如果你若无去，互伊本身人来到这，要互你参与这款的死法死亡的。多谢，我是老前辈准备个掩埋再来讲啊。你敢认为讲500年前南海冠军甲伫万教安尼就真骁勇？天啊！对啊，老师啊，这是上苍的命运逼我开杀，不是我小眼回占领的心肝，提出无天良的手段杀人了。我已经无办法，我在忍耐，以牙还牙，以眼还眼，妖刀金边福下，安怎？
你已经白骨抽筋了，哇！白骨抽筋，一条命总是送到黄泉地狱。要都毋是干那你有功夫，别人也有功夫了。老老麻你出来，要创啥？来，哦，我知。安怎？什么好康的？和平大地已经去互人抽筋拔骨，赶倒来遮，我甲埋葬，亲身甲献花，亲身甲伊梦情读祭文，全部仪式拢甲安排好势。金边服我已经用拔骨抽筋的功夫，以牙还牙，以眼还眼。你就这个尸体用布袋啊，甲叠起来。你赶到三教蛤蟆天去找500年前冠军业蛤蟆星，甲拼出来互伊看。叫伊3步一跪，5步一拜，拜我面头前。要同情唔同情，我考虑看卖。如果若无，互我来到地，要踩着安尼互伊死，甲赶去嘛！我无咧见，是安怎？我赶去，佮叫人甲我赶倒来。我稳死的，你叫我有别人无？我老咯，食啊再老再红抽筋拔骨，安尼实在夭寿敢。你叫别人袂啊，老老麻用你都有够力，一生我拜托你的代志，你绝对唔通听，我唔捌害你啦。也无来死你唔算唔冤，对，恁娘我咧看文档的用北啊光可可的。也唔只有生理啊，煞窜起来。好，拄着。甲你咧叫我，我反正爱行。君主叫咱死，咱也无死，一含咱都无君主。我来去，我甲弟弟咧赶来因兜去。我咧看，我稳当别人会甲我赶倒来，我唔免阁行倒来了。再见，再见，老杜。你若会当北老老麻，你万够才有够功夫，甲我解决，等你的消息了。我相信小眼会规工来，你听到3步一跪，5步一拜，拜在我面头前，甲叫唔敢，神煞死伫边度的手头，安尼才有价值。哈哈哈！自己家咧愈挑人输，乌鸟乌高沙秘书，沙咧米咧输，西破恁老母，西破恁老母。啥？你咧唱歌唱安怎？唱沙秘书，西破恁老母。你咧选我无咧选你，也无你讲西破恁老母。我无个老风唱唔对，我袂黑白选人。你当爱老老麻？我听讲你真唱安怎？普通大字平野马做工平平。今仔日我问你，你赶去包啥？礼物，啥物叫做礼物？礼物要创啥？要你做马虎，拼出来我看卖，伫遮哎啥啊？啥物？金边服，你也去用白骨抽筋去？可怜，你已经去用白骨抽筋。老老麻，当然派什么人有这款功夫练甲会白骨抽筋啦？甲边度抽筋白骨同款，什么人练的？你讲？小眼会啦，小眼会都点？好啊！你成功啊！你下鸟垃圾干，太过贵，
安站鬼，晓得你要创啊，要请我的。我自从我这个好朋友个呆呆的在拍算了，准备打。哎，你这个呆呆的，我要倒来了。歹势啊，慢走。卖啦，我200块你，你莫抬我，你全放我倒来，安尼好。生性以眼还眼，伊啉目酒行我，我嘛要啉目酒互伊。你老老妈今仔日袂使怨叹，兵都出征，你袂当走，可怜啦！卖啦，拜托个啦，你已经抽筋拔骨了。哇！唔正人，白白的我全部对地下来入去，唔免我搁扣，唔免我搁落去包，自动你四件包装较好势，啊，功夫，白你老老妈会死安尼，我的功夫叫做有够力。喂！都地南滚北腿，话音望出来，好来咯！老先生，有啥物代志？老老妈已经死，伊死伫地下来，我绝对互伊袂假。你自从这个尸体甲带到东南建国风去互小眼会。甲讲恁西的力量有章拍死老老妈，叫伊无论怎样，赶紧来到这救唔到，赶紧来到这参谋，也若无我来到地，伊艰苦死知影无？我唔啦，是安怎？我去个互赶倒来，老师傅啊，赶到尾啊，拄好剩恁2个，我咧看不如你家己赶去较直啦。唔免放屎啊！你在咧受苦，乱来！我若叫你赶去，你就赶去，你唔免惊，照我的交代，个赶去吧。好，好啦，赶来去啦，再见，请。世间后迄个代志，你敢真正功夫遐有够力，大家会当抽筋拔骨？小眼花，你是斯文人啊！你并且功夫要甲兵都拼命，好笑了。山大如劫，老老妈一定会去互赶转来，无毋对。因为要倒转来，时间已经比伊家己转来搁较慢，所以我甲看起来，我咧向导结笑。来了来了，我这个南拳北腿话阎王来啦，咱兜多一个做小眼花，我就是。原师傅叫我赶一包物件了，你看，你要看无？什么物件？拜托你拼出来，我看卖。伫遮，我甲倒出来，咻！安怎？安怎？呀，你就去阮师傅抽筋拔骨啦！为安怎你还搁咧活？伊咧甲我拔。好，要受艰苦，我赶紧全部对地下来入去。因老爸一领内裤新买，甲你拆破，迄人有够突然。也安尼，阮师傅甲你拔无死，无死就对。也无死，你来到半路，你才无要落来行。我想讲你甲我爱咧就好啊，我就搁落来行，我就无咧戆假去。我说袂晓讲，互恁爱甲快活。也若安尼安怎？
阮师傅哪会讲你已经有北死啊？北啊足听人全问入去。啊，恁老爸一个家庭买甲北啊红姑赤翅，迄我无理了。要到你叫做南拳北腿话眼蒙，是可怜啦！不中啊，不中啊，不中啊！你已经北骨抽筋了，哇！因娘你咪看到规身躯拢咧流汗，未发功夫大成教，发在原先哈，手骨烂咧，敢若发声摇到叫你的气功安尼北角骨还骨，筋还筋，抽筋北骨，要惊死种个老人啊！老老妈哈，搁赶去，我无咧见哦，你莫无死要甲我害甲死哦！使恁鬼，你毋通变安尼哦，变安尼毋是好康的，是安怎？他拄啊北无死，即马去我咧看会去叫咱赵元甲水条斗北哦。你连好卖，你去叫别人哦，参详咧哦，拜托咧哦，你叫古伟丁去啦，伊迄罗马大马啦，参详咧啦，我老人啦，我可怜啦，我一摆无死就真好加菜。你是西北妖道上界艰苦落手的人，安怎？一摆北你无死，你第二摆甲赶去，伊若甲你北，你还那个问对地下来入去，嘿，伊唔敢拼出来看，因为北你无死，拼出来看，因迄道地会爱笑，会看讲师傅你无够力，安尼实在可怜。伊即摆敢若叫讲道地老老妈北好啊，你甲赶转去，事实你都秘伫地下来无死着，吼！伊若甲你赶转来，要道我甲北咧，你搁赶去；伊若搁甲你北，你搁问入去地下来，伊搁赶转来，我搁北咧，你搁赶去。你一个赶伊规家伙，因规家伙赶你一个，用你的身份证拨伊的副本，安尼较济嘛通拨。死者，恁娘若安尼个有影哦，伊毋敢甲拼出来，伊甲拼出来，北我无死老开，叫因师仔甲我赶倒来，你搁北咧，我又搁赶来互伊，使恁鬼因咪拄我一个赶伊规家伙，因规家伙赶我一个，啊好，安尼我搁赶来。啊！安尼个捡咧，佮甲赶来去，无代志，再见啦！但是防人之心不可无，害人之心不可有。用妖道若是北无死，知影老老妈问伫地下来搞怪，要佮拼出来北，迄阵就危险。同时啊，小眼花就不能死死帮关呢，做事不救，我在背后暗做老老妈了。意见道地倒转来，一定原来佫叫北去啊！伊所叫赶来的人，若毋是我上怪，恁是国际罗马南北黑暗界大兄古伟丁的本人啊！今仔日若要北这两个人，就较歹北咯，无亲像老罗马遐好北啊！小姐就是啊，来咯来咯！哎。多谢名炮，多谢捧场，谢谢啊！祝你事业发展万事如意。老老母哈，你是人啊鬼？我人啊！你叫兵都北市啊，是安怎你爱我的寒物件倒转来？你哪有甲我北？恁娘你咧甲我北，恁爸叫你北啊艰苦，全部你地下来入去。你一仔内裤甲你要拆破，佮刷落一尻川皮甲你要扶啊红锅赤翅，我安尼甲即卖安尼我骗你死恁哥，你若创安尼真无道理，
啥物？我帮你无死，无啊！我干那甲你踢破内裤尔，都对。踢破内裤，我就算成袂好安尼，毋是干那讲踢破这简单呢。狐狸仔的老老母，你慢点走！你跌下来跌啥？跌恁师仔的骨头了。要看我拼出来，你看害羞。徒弟啊，实在可怜啊！你今仔日老老母，你又在要受骨。对我北无死，我怨叹呢，怨叹！你们一个要赶你规家伙，哈？你要用阮这一个赶我规家伙？今摆你若甲我北，我互你北袂死，我搁稳入去地下来。你甲我北无死，出来到地叫恁师仔笑讲你无够力，你毋敢拼出来，你会叫人甲我赶倒，赶倒阮兜小眼花甲你北北哩。我全搁赶来，赶来你甲我北，我又搁稳入去地下来，你又搁叫人赶倒，我又搁甲你北北哩，又搁赶倒来互你。恁要规一个人赶你规家伙，恁规家伙赶我一个，安尼对不对啊？害我的气势！我唔相信，我的徒弟大了再过来北看卖你，抢！拼大关的。拼险关，恁遐就乌关呢。即摆内底还阁两支天一支地咧，即声若举着天斗地，还就惨啊！来，你要注意哦，老老母你注意哦，喂，可怜你已经抽筋拔骨了。一道灵光将老老母救走，什么人对老老母救走你有够力？胡丹勇卖走，收等你啦！谢谢你，老母啊！你个多我在嘛是哒。老老母啊，我救你，你当然甲叫多谢。但是今仔日人生的命运已经陷入危险的前兆，我本人要甲三教下马先解决。你站在东边，若看我失败时阵，你赶紧甲我扶走。今仔日的妖道，伊会使用抽筋拔骨，我使用拔骨抽筋。伊拔我的，我拔伊的，两方面在龙争虎斗、滚滚金光之下，个人都会甲我今仔日绝对是运命最后的赌注。安尼哦，是，你运赢的，你也运的，你在场的，放心吧。但愿如此，请了。小元辉，你有够力，做你个拉路，做你个拉路，无代志，个拉路，个拉路。我的徒弟不能惨死你的手头。听说你是武林的大林律师，你是咧台人，原来是江湖的杀人魔王。对林律师三大字，你大万教已经就是我生存的民主，争取一点仔光辉都无啦。对，我不应该点动占领骁勇的功夫杀人，不过可怜我的朋友和平大地，为谁辛苦为谁亡。
伊一条性命来死，天下什么人的运命同款悲哀。要道讲好异端，损害野意，你的运命是天地之所难容。几分钟后，我要将你白骨抽筋呢！几分钟后，我要将你抽筋白骨，卖走啊！哦呀！这个时阵，小眼花在妖道本人进攻之下，伊一方面要来采取了妖道的弱点，一方面又甲妖道一个展开攻势。现在看来，妖道的功夫已经将临到最后的阶段啊！小眼花以环境上的功夫拍翻头，你要把妖道展开分阵了。小眼花在这个决斗中，果然踢出着一世人也捌踢出来元气的功夫。也不过这款功夫你袂使大遮练，一部功夫你若大遮练，恐惊你有不利的所在。我甲小眼花讲一个，要小眼花欢喜一个，一部功夫就安尼来拍才会赢，如此如此啊！我上怪因，伊在迄个决斗中暗示眼角，互我知影讲你伫咧传授我的心法，也是啥物代志心？你若大遮点功夫危险，也无要安怎？伊抽筋白骨，西北的人了解，你的白骨抽筋，西北的人也毋知。所以你若在这个时阵点一部功夫，把你后壁三代魔头若缀来看，你的性命已经吃亏。好，也若无想要怎样，约一个所在才去拼，你已经绝对成功。要按怎样约所在去拼，孤岛无相会。有一个岛事，两个人去解决，一个人会当倒转来，相一相去，无相回，一相一两个人啊，一两个人去，剩一个倒转来，或者孤岛无相回。